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密集投资频道。今天是2026年1月27日，星期二，我们来跟大家做一个复盘。那么现在呢是盘中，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这个盘面，它是有涨，而且呢标普这边是要逼近7000的一个创新高。那么这种涨非常的有意思哈，标普这边在涨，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道琼斯这边是被单一板块拖得非常的难看，然后呢纳指这边继续的抬头，整体呈现出一种表面和谐，但是内部撕裂的结构。今天最重要的并不是说你涨了多少，而是说市场在这个极其敏感的时间窗口里进行一个重新的定价。美联储在这2天的会议里面呢，今天就正式的开场了。明天美东时间下午2点出利率的决定，那么2点半会发布这个新闻发布会。那么在明天的盘后呢，微软、Meta、特斯拉将会集中的交作业。苹果的话呢，也是在周四的盘后再交一下作业。这就是为什么今天能够涨，但是呢，让你觉得涨得并不是非常的舒服，因为资金它现在不是在投票长期的一个趋势，它现在呢是很典型的在排兵布阵，准备迎接本周最密集的2天。所以说呢，大家你可以看到今天的盘中其实很多的个股都是有相当多的机会的。我也在视频里面反复的告诉大家，这周的机会真的很多，你吃好了这一周，你基本上整个1个月你都不用去进行操作了。大家来看一下我们会员群朋友盈利的一个情况哈，你赚个几百几千的是很容易的事情。然后这位朋友呢是我们1对1的一位会员，然后呢我就用非常简单的方式去教他看图，他现在不仅是用简单的方式会看图，而且呢他的盈利非常的丰厚。我们欢迎大家来加入我们的会员群，来好好的学习如何来赚钱，如何的去把握机会。欢迎大家来扫码或者是来点击视频下方描述栏的这个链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今天的重磅新闻和看点给大家讲够。第一条主线呢，就是财报驱动的风险偏好有一个回升，但是呢，你要注意到它不是全面的开花，而是由少数能够讲清楚现金流和经济韧性的公司在带节奏。如果说你看不懂财报，看不懂什么财务指标，没有关系，你就紧盯着一件事情，就是企业的现金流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这个市场呢，就把UPS 和 FedEx 当成宏观的温度计，财报带动股价走强，背后的逻辑呢也很直白。如果航运快递这种经济脉搏类公司还能够交出不错的成绩单，至少说明需求没有突然的断崖。同时我们可以看到通用汽车这边因为强劲的核心利润被资金追着买，而且呢波音这边也是交出了4季度的盈利，传统工业今天反而比很多人想象的更有存在感。那么这类股票的意义在于什么呢？他们让市场更愿意继续相信软着陆的叙事，不至于因为1-2个宏观噪音就把仓位全部砍了。那么第二条主线更加的关键，也非常的刺激。今天医疗保险板块就是被按在地上摩擦，原因呢并不是公司突然的经营失控，而是川普政府对于 Medicare 它的这个支付的提案只给出了较温和的涨幅预期，虽说市场立刻把未来的利润空间往下砍。我们可以看到联合健康这边以及这个哈曼纳以及这个 CVS权重级别的股票是出现了大幅的下挫，直接把我们的这个 DIA 道指拖成了今天最尴尬的那个指数。这件事情大家一定要记住一个结论，这个结论呢，你最好把它记在你的笔记本上面好吗？2026年的市场政策变量，它会频繁的直接打到行业的估值上，尤其是这种高度受监管、利润高度依赖支付规则的板块，它的消息面可以比财报更狠。但是呢，你抄底，你一定要去看它的基本面，如果它的基本面没有过多的改善的话，那么就会有抄底的机会。那么今天的这条线的看点是什么呢？并不在于它有没有跌完，而是于市场会不会把它当成一次性的冲击，还是当成政策的风险长期上调的开始。如果后续没有更明确的修正，那么医疗保险短线可能并不是抄底局，而是反弹就有人走的局。那么我们在会员群呢，也会不停的告诉大家我们应该怎么进行一个操作。好了，第3条主线，宏观数据给市场泼冷水了，但是呢，股市选择先装作听不见。那么美国消费者信心指数大幅下滑，跌到2014年以来的低位，这个信号非常的扎眼。
为什么呢？因为情绪在变差，消费者对就业和通胀的担心在上升。不过呢，今天市场仍然能够创新高，说明资金在用一套更现实的逻辑过滤信息。就是说，我们短期我们一定要去看企业的盈利和流动性的预期，宏观情绪的恶化需要更多数据连续的确认，才会转化成指数的趋势下行。换句话来讲，消费者他们都说我很焦虑，但是呢，股市他会先回一句，我们先把财报交了再说，听起来非常的冷淡，但是呢，这个就是今天我们盘面走势一个非常真实的气质。第四条线还是属于本周的科技类的侧重点是什么呢？就是 AI 的投入到底有没有回报？今天我们可以看到纳指这边是比较强的，因为科技股普遍的偏强，不管是苹果、英伟达、微软、亚马逊这些权重对指数都是形成了支撑，而市场对这周的核心要求也非常的直白，你不光要给我交出当季的数字，而且是好看的数字，你更要给出我 AI 投入的商业化的路径，否则你就算当季不错，你下一句我们都会被这个指引给打下来。那么今天还有一个非常典型的案例是什么呢？就是康宁。康宁这边因为和 Meta 签约了60亿美元的光纤供应协议而有一个大涨，说明资金愿意为 AI 基础设施链条买单，尤其是那些订单清晰、现金流能够落地的那一类。好了，我们可以看到今天这个市场它确实是涨得不错，涨幅呢都是就是看起来是比较健康的。但是如果你深入到内部的一个结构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很多的问题。首先就是成交量真的非常的萎靡，那么今天的成交量比上周平均水平是低了约15%，说明什么呢？我认为大资金是没有进场的。那么今天的上场主要就是散户和算法交易在推动，还有的是什么呢？就是避险的情绪和风险情绪是同时存在的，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大宗像黄金还有就是银都是有大涨的，说明市场它是有恐慌情绪的。另外一面科技股在涨，标普在涨，说明风险偏好是有的。这个矛盾说明什么呢？说明市场在赌博，一部分投资者在买科技股，赌明天就是美联储的开会会让这个市场有更好的一个预期，另一部分投资者他在买黄金，他赌接下来会出大事。还有一件事情大家不能忽略的，小盘股这边走势是不大好看的，它没有刷新连胜的记录，表现平平，说明市场的上涨基础不够宽阔，主要呢就是靠几只大科技股在硬撑着。好了，我们讲完了那么多的宏观的背景，我们先再来把这个点位给大家讲清楚，让大家呢知道如何进行操作。我们可以看到本周它的波动一定会在关键位上面放得很大。SPY 你可以看到现在就是在 695.5这附近进行一个波动，那么日内的区间的话呢，它就是在689到690，大概在696这个地方。这个位置的意义有两层，就是说695、696这个地方已经是贴着标普指数7000心理大关在走，市场它随时会出现什么呢？我给你冲一下，我再给你进行一个回吐。那么第二呢，就是今天的高点说明短线的买盘愿意去推，但是呢你可以看到它的成交量低，说明什么呢？它没有放量的进行冲关。对于 SPY 来讲，上方最大的一个压力就是700的这一条整线。真正的突破并不是说你盘中给我摸到了，而是说你明天美联储这一边发出了信号之后，你还能够站得住，回踩还不破。那么下方的一个区间就是看690这个地方，好吧？那么这个690是近段时间近1-2周，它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支撑的回撤的一条线。那么如果说跌破了，市场很容易会怀疑新高就是一个假动作，回撤就会变本的进行一个加速，好吧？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比较的小心。那么再来就是讲一下 QQQ 这边。好，目前我们可以看到630附近，那么日内的一个区间大概是在627到631。那么 QQQ 的状态比 SPY 更像在等裁判的一个笑声，因为明天盘后微软、Meta、特斯拉一起出财报，等于直接的决定纳指权重的一个心跳。上方的一个压力632，这个呢也是我给会员群朋友的一个周区间的一个压力，突破之后我们看635，下方的一个支撑。很大的一个支撑就是在622或者在618这个地方，如果守不住，短线很容易回到更低的一个地方去找更深的一个承接。那么今天 QQQ 能够走强，说明资金依然愿意压科技，但是呢，风险也是写在了脸上，因为明天的财报会很重要，如果让人失望的话，
QQQ 它的回吐会比 SPY 更快。那么我们再来跟大家扫一眼这个 IWM。IWM 今天是比较的弱的，因为小盘股1月整体相对强势，其实呢不是很矛盾，但是呢因为现在要到一个关键的一个节点，所以说资金在事件周它肯定先去报权重，好吧，先去报权重，等利率与巨头财报落地，再决定是否要把风险扩散到小盘股。如果小盘股这边要接力，本周的前提非常的简单，那么利率预期不要给我突然的变鹰，信用的利差不要突然的走扩，否则的话呢，小盘股会先去软下来，好吧？那么我们最后呢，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一个基准判断。基准判断的话呢是偏多的，但是你要明白，这是属于高波动的偏多，节奏会很拧巴，因为明天会有美联储出方向，再来就是明天的盘后财报会把这个方向给加速或者是推翻。那么今天标普它能够创新高，原因是什么呢？很现实。市场愿意给估值溢价，但是你要注意到消费者的信心突然下滑，保险板块被政策提案重击，说明宏观与政策不确定性在抬头。所以说呢，这就决定了本周不是那种一路顺风的行情，而是靠消息面逐条的通关的一个走势。那么明天很重要，明天我们在开会前会给大家一些方向的指引，然后明天开会中我们也会给大家点位，并且明天的盘后几个大巨头发财报，我们很多朋友呢也有持仓，我会告诉大家巨头的财报我们应该如何进行操作。所以说呢，明天会有很多的机会，如果大家不想错过的话，请大家一定要来加入我们的会员群，花小钱办大事，早点入群，早点赚钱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呢本周能够好好的盈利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